在未来世界，长得漂亮是要交税的，而且越漂亮税就交得越多。西子作为一个大美女，生活中处处受到优待。小时候不小心打碎花瓶，老师唯独不会责怪她。上大学每次聚餐，因为西子长得漂亮，男生们都抢着买单。工作中不小心犯错，本来暴跳如雷的老板，在看到她的脸后，态度立马转变。それよりびっくりした。和同事去餐厅吃饭，只有西子会受到额外的甜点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国家为了缓解财政压力，决定征收美人税。因为美女在生活中享受了太多的资源和优待，也该为社会做贡献了。美女税很快实施。这天，西子在餐馆结账时，机器突然响起警报。店长举起摄像头，经过一番扫描，西子被判定为美女，需要额外支付20%的美女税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去小卖部买瓶水都要比别人多付2元，生活成本大大增加，这让西子很是苦恼。好不容易等到月底发工资，薪水直接被扣掉20%，妻子彻底怒了。她联合众多美女到税务局抗议，凭啥美女就要多交税？这一点都不公平。然而工作人员偷偷告诉妻子，虽然这里美女如云，但只有你交20%的美女税，这是国家对你美貌的最高认可。被她这么一通忽悠，妻子变得飘飘然起来。于是她不再反对美人税，甚至还以此为荣。妻子变得越来越自信，领导搞不定的合同，她只需略施美人计。部下の愛子ちゃん、美人税20%。どこにサインすればいいのかな？妻子出手也越来越大方，在奢侈品店看着只有5%美女税的人，妻子瞬间优越感爆棚。可没过多久，她就遇到了竞争对手，一个比她还要美的女人。别人买瓶水10元，而西子却要付12元，只因为她是美女，需要交纳20%的美女税。这天公司新来了一个美女秘书，她竟然要交25%的美女税，瞬间抢了西子的风头。西子倍感沮丧，发誓一定要打败对方，于是开始疯狂健身，去美容院做护理，夜跑拳击一样不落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西子通过努力，美女税终于达到30%。但好景不长，西子的存款很快花光。就在这时，同事跑来告诉西子，美女秘书整容了。西子跑过去一看，竟把自己整成了丑女。私美人でいるのに疲れちゃった。原来因为高昂的美女税，美女秘书亚历山娜连未婚夫也被吓跑了。她万念俱灰，把自己整成了丑女。坏消息接二连三，西子惨遭老板开除，因为公司自从雇佣她，所有税费都要多交30%，老板无力承担，只能把她给开除了。还没来得及伤心，西子又收到了母亲去世的消息。母亲留下一笔巨额遗产，但遗产也需上缴美人税。考虑到母女俩都是大美人，扣除美女税不光分文不剩，反而要倒贴135万，西子彻底绝望了。她来到酒吧买醉，一个帅气的男人上前搭讪。听完西子的遭遇后，男人拿出一盒扮丑道具，告诉他利用化妆技术扮丑就可以了。走投无路的西子决定试一试。一番精心打扮后，他来到税务局，谎称因为妈妈去世伤心过度，变成了这副模样。税务小哥吓了一跳，赶忙拿出机器扫描。Oh my god！就这样，西子逃过了美人税。可还没来得及高兴，警察却找上门来。原来他被那个男人骗了。未来世界，美女是要交税的，丑女则直接免税。大街上所有美女纷纷扮丑，粗粗的眉毛，满脸黑斑，西子也不例外。为了能继承母亲的遗产，她化妆扮丑，成功逃过了美女税。事成后，西子打电话向男人道谢，对方提出帮西子打理遗产，然后深情告白，邀请她和自己父母见面，财富爱情双丰收。西子开心极了，终于到了赴约的日子。西子在家精心打扮，警察突然闯了进来，并以西子扮丑逃美人税的罪名逮捕了她。原来这个男人是结婚诈骗师，专挑西子这样的傻白甜下手。就这样，西子被关进监狱，她整日消沉，痛恨自己为啥长这么美。狱中一位大姐开导她，你现在的不都是因为太在乎外表，只有注重心灵美，真正的幸福才会降临。西子听后醍醐灌顶，决定改过自新。2年后，西子终于出狱，她看到小女孩冰棒掉在地上，立马跑过去安慰，决定给她买根新的。结账时，西子习惯性多掏了3元，可店员却说你不需要交美女税。西子感到难以置信。这时身后两个孩子大骂她是丑八怪，就连小女孩也嘲讽她，大的不是儿子的，要的不是儿子的。原来西子入狱的2年里，国家颠覆了大众审美，毕竟社会美女太少，为了能多收税，现在整个国家以丑为美，顶级美女变成了这样。西子瞬间五雷轰顶，他拉着店员不停追问，毕竟的先生，毕竟的说，店员一脸嫌弃。西子又对着机器苦苦哀求，毕竟的也得。故事到此结束。话说回来，如果有天要交美人税，你觉得凭借自己的长相需要交多少呢？